来，先把轮胎拿掉，给你们看一下底盘，这么强壮的铝合金羊角，还有这个空气悬挂，它这个可是新款的哦，它这边还带电池调节的，包括你看它这个车身全都是铝合金的呀。这么多年的技术，算不算遥遥领先呢？我们再往下面看底盘啊，看这位车友之前更换过新的下直臂，但是这个下斜臂没有更换掉。今天过来就是有各种异响，检查发现这个斜臂、胶套还有球头都老化了，这就是没有一次性修复到位呀，留下的后遗症。再来看一下它的底盘啊，元宝梁还是铝合金的，前面也是铝的。特斯拉这个底盘车身设计真是太良心了呀！后面轮胎车胎严重啊，也需要更换掉，包括还有车上面的刹车油啊等油水项目老化了也要更换。只要花点小钱把这台摩托车准备一下，跟现款的摩托车有什么区别呢？还是那句话，花小钱办大事。玩电车我们就要用最小的成本得到相同的体验。